你看你俩疯了，秋宝，衣服又要疯掉了。你看你俩皮的，菲儿，他一穿这个衣服，你就把他带子解掉。你看看，衣服都疯掉了。小姑娘，衣服掉了，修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，这谁家小孩啊？那气成这样式儿的，妈妈就说不给找对象，就至于这样吗？那找对象呢？那还得生宝宝，那生宝宝多痛苦啊！不生气了啊！明天咱上姥姥家吧，行不行？今天都初6了，咱走吧啊，行不行？你干啥去呀？快点行不行？啊，给钥匙棍拿来了，那走吧，妈妈给你拴上，行不行？啊，干啥呀？走吧，行不行？你看看了，你给钥匙棍扔给我了，你自己在家能行吗？你自己在家能行吗？不行，快点吧，走吧，行不行？你这孩子，你这上姥姥家，咱们俩2个小时就回来，行不行？姥姥给你买好多好吃的。你不爱吃罐头吗？姥姥给你准备老多了，你就不去是不是啊？你不去，我真走了。我走了。跟你说话呢，拌罐头你也不吃，瞅我，转过来，我跟你说话呢，转过来。